到教会长老牧师，你的脑袋会出现什么画面？是台上讲道的灵性老大哥，还是坐在会议桌后皱眉讨论预算的决策者，还是默默付出义务服侍周周上工不拿薪的传道界劳工楷模？但你知道吗？保罗竟然说该给长老双倍的敬奉。哈，是要给钱吗？还是请他吃2块蛋糕？更夸张的是，保罗还说不能乱告长老，要有2-3个证人。这也太保护长老了吧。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破解这段常被忽略却藏有教会真理核心的经文，提摩太前书5章17到25节。开门见山，保罗直接说，那善于管理教会的长老当以为配受加倍的敬奉，那劳苦传道教导人的更当如此。17节，有没有搞错？保罗，你是说传道人可以加薪？其实这里的敬奉原文不单指尊敬，而是包括物质上的支持。接下来保罗直接引用2段薪资发放条例，牛在场上踹鼓的时候不可拢住他的嘴。又说工人得工价是应当的。18节，哇，这是牛权法案加劳基法加教会版补贴条例。保罗不是在鼓励教会乱花钱，而是在说一件事，属灵服事也是真工作，该给支持就给，该尊荣就尊荣。我们常说牧师传道不应该为钱服事，没错，但保罗说教会也不应该让他们饿肚子。那么有权有敬奉是不是就变成不能碰的神圣牛？保罗马上补一句，控告长老的臣子非有2-3个见证就不要收。19节，意思是什么？不要因为八卦就拉长老下台。你知道吗？有些教会只要传道人一说重话，讲道太直接，没回讯息，就开始流传谣言。我听说他怎样怎样。保罗说，真有问题，用真实证据来谈，不靠情绪，不靠八卦。然后更严厉的是，如果真的有错怎么办？犯罪的人当在众人面前责备他，叫其余的人也可以惧怕。20节，哇，这比我们现在还严格耶。但注意，这不是羞辱，而是说教会的领导者若真的犯错，要公开处理，不遮掩，不包庇。保罗在这里维持2件事的平衡，给长老该有的尊荣，也给教会该有的公义。再来，这段有点神秘，但其实超有意思。给人行按手的礼不可急促，不要在别人的罪上有份，要保守自己清洁。22节，保罗在这里讲什么？其实他在说不要太快任命领袖。你知道吗？有时候我们看到一个人外表光鲜，口才好，爱说阿们，就想立他做执事。但保罗提醒提摩太，小心太快认可一个人，你可能无意间为他的问题背书了。就像按手任命是一种属灵认可，太快做这件事会让整个教会买单他的问题。然后保罗突然插一句，因你胃口不清，屡次患病，再不要照常喝水，可以稍微用点酒。23节，哈，这句话怎么突然像医疗广告？别误会，保罗不是在叫提摩太办葡萄酒品鉴会，而是关怀他的身体状况，提醒他不要为了属灵过头忽略健康。最后他再回到主题，有些人的罪是明显的，如同先到审判案前；有些人的罪是随后跟了去的。20节，也就是说，不要太快下判断。有些人的问题是隐藏的，要时间才会浮现，但也别太灰心，这样善行也有明显的。
那不明显的也不能隐藏。25节，好行为也是会被看见的。这段经文不只是一份教会职务手册，更是一面镜子，照出教会如何尊重领袖又不迷信他们，鼓励善行又坚守原则，爱中有智慧，智慧中有真理。你以为教会只是讲爱的地方？不，保罗说，教会是要运作得好，有秩序，看重真实与敬虔的群体。